好，我叫张力，我毕业于政治大学广播电视研究所。研究所期间，我就进入业界担任编剧的角色，那第一个节目就获得金钟奖的肯定。疫情之下，应征公司开始采取视讯面试，现在半导体电商平台成为求职大热门，新鲜人用心准备影音履历。以上是成功的样板，实际上处处陷阱。如果你连自我介绍都需要看小抄或是大字报的话，对面试官来说会对你的内容稍微存疑，或是觉得你对你自己所陈述的内容不够有自信。根据业者评价调查，列出五大 NG 行为，其中一项就是除了穿着邋遢、背景复杂，以及自我介绍时明显看小抄大字报，或者是没抓住黄金30秒，长篇大论讲不完，不然就是在吵闹的空间面试，开视讯过度修图等等，都是不合格的行为。若想增加印象分数，业者也分享建议。那我的专业能力有三个，第一个节目策划与编剧，讲话态度简单有力，包含视讯环境要明亮，网络顺畅，先关闭不必要的讯息通知，排除突然有人打扰，也特别提醒新鲜人不要因为在家视讯就太放松，眼神要看向镜头，保持专注。如果想要求职路顺利，这些绝对是一大关键。八大新闻综合报道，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